多加减做点事，做点事情，然后其实跟蛮多的就是教育界的前辈，然后学习，然后继续，因为在每一个角落、每一个领域，不管是可能像我们在三峡或者是其他的地方，现在在台北市都一样。那想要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就是其实大家对于职人这两个字有什么想法？专业者，专业，还有呢？不弯的。啊？职人嘛，不弯的。好，讲到职人，你们想到哪个国家？日本。德国。德国，很好。那你们觉得当我们谈到就是职人，谈到德国和日本的时候，你们心中第一个冒出来的画面是什么？专业、专注。很忙碌。受到尊重。对，很好。那其实呢，就是其实台湾被日本殖民过，诚如大家所知。那这份精神其实底蕴其实一直都还在台湾。那对我们来说，近年来我们想要 focus 在就是技职体系上面，其实不单单只是这样子，它只是第一步的出发点。它其实第一步是存在于我们想要解决台湾长久以来职业歧视的问题。就是各位有听过职业歧视这4个字吗？就是啊，你不要你现在要好好念书啦，不然你以后会怎样怎样。你现在要好好念书啦，不然以后就像那个在收垃圾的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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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你现在要好好念书啦，不然以后就在工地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那我们有非常多的刻板印象。那这件事情其实不容易解决，因为它是累积了可能30-50年来。过去长辈们很辛苦，所以希望自己孩子赶快去念书，所以用了一些很威胁的字眼，用了一些很刻板印象的字眼，让很多的人、很多的孩子们，在没有目标的长大的情况之下，同时又影响了自己的晚辈。它是一个根深蒂固的文化的问题。所以这个领域里面，我们当初其实蛮自以为自己是一个社会企业。不是说我们一定要去解决什么样的问题，而是我们看到这个是一个社会性的结构问题。那第一个就是其实你们可以好好思考一下，现在台湾有非常多的企业，台湾中小企业文明嘛，对。那台湾有非常多的企业，大家无时无刻我们在讲的所谓拼经济的问题，可是其实都忘记了，很多时候我们所谓的企业，我们所谓的组织都是人为主体，那这个人他是最基本的基数。如果这些人进到他的公司是不知道自己要干嘛，是不对这份工作有兴趣的，是不对这个领域有兴趣的，请问你是老板，你要用他吗？好，然后第二个问题，我们在非常多的面试场合里面，从国中到高中，高中到大学，大学到研究所，所有的面试场合里面，我们学会了包装自己。我们学会欺骗别人，我们用了很多很华丽的词藻把自己包装起来。但是你真的喜欢吗 ？No， 我只是要进这个科系。No， 我只是要这份工作，我只是要领这个钱，因为他给我的配比较高。所以，当我们的初衷是为了钱，单纯只为了钱去做一件事情的时候，很简单啊。你现在看到所谓豆腐渣工程。你现在所谓看到很粗糙、很表面的政策，不就是这样来的吗？便宜行事。好，那这个东西其实是我们观察到非常严重的社会结构性问题。那我们有鉴于这件事情，我们希望可以唤起就是大家对于技术形态的职业的重视，不论他只是个板模工，不论他只是个清洁人员，不论他只是个司机，每一个人在自己的位置上面都有它的重要性。我随便讲几个例子。板模工如果可以把自己的工作做好，他是不是能够让一个家可以更稳固、可以更安全、更美丽？清洁工如果可以把自己的工作做好，台湾的街道有没有办法像日本一样干净？如果我们在职业这件事情上面对某些人有了歧视之后，请问原本对于这个职业的有兴趣的人还会想继续做吗 ？No， 因为会有社会压力。好，那其实大家可以看到，就是我们原本
本的团队组成其实是这样子。那其实现在因为我们职人呢，其实是有蛮多我自己创办的公司去支持的一个计划。那我过去在创业历程当中，其实我做的都是接案，就是从3年前网络技术接案到去年平面出版印刷，然后到运动行销接赛事，然后到策展公司去接案接展览或者接那个活动案，然后一直到自己有一间咖啡厅。其实诸如此类的问题，其实我们遇到的还是就是大家我们看到，因为我面试过的人大概有100多位，就是我看到的还是就是我不知道这些人来是为了钱还是为了自己想做的事情。很有趣的事情是，我很常在我面试的问题最后一个问题问他们一件事情是：如果今天让你选择这份工作的薪水你要拿多少？然后你自己告诉我说，你觉得你来面试吗？你很了解我们公司在干嘛？然后请你告诉我说你想要做什么事，你能自己做什么事？这一题100多位里面大概只有5位会答得出来。就是你不是请我来工作吗？啊，不是你叫我做事吗？对 ，That's a question mark。那其实就是对我们来说，就是有时候看见孩子的欢笑，其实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因为那是你的晚辈，你的自己可能是自己的孩子。但是有没有人想过，从小时候到长大之后，我们究竟放弃了多少个自己的梦想？可能不计其数哦。好，在我们采访过的就是200多位，就是很顶尖的选手之后，你们猜这些选手很顶尖哦，这些选手平均放弃了多少个自己的梦想？啊，5个，还有吗10个？10个。3个。好，告诉你们答案。在18岁以前，台湾的孩子虽然说200多份，就是其实不足以成为一个很大的媒体数据，可是他们平均放弃了6.8个梦想。这6.8个梦想代表着什么？今天这些站在很技术顶尖的孩子们，自己已经放弃过6.8个梦想，然后找到自己想要做的事情。请问，一般的孩子、一般人，从小到大，放弃过多少自己想做的事？可能是因为家庭的压力，可能是因为学校有老师的压力，可能是因为各式各样社会的压力，造成这样的结果。如果今天我们有个假设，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做着自己梦想中的工作，请问台湾可以变多好？在我们的研究之下，就是其实我们在国中进入高中之前，这个是个很重要的生命转捩点。那对一般的家长和老师来说，孩子们就有2条路：第一个高中，你继续往上念；第二个高职，你去往职业技术方面走。可是真的是这样子吗？仔细想想，我们进高中之后，高1升高2，我们要做一个什么样的动作？选组，很好。请问现场有人有经历过选组这件事情？在选组之前，知道自己未来要干嘛吗？好，有人知道，有人不知道。好，请问你选组的方式是什么？逃离数学。我逃离数学。我选了一个文组，我到1类组去。我讨厌就是生物，所以我绝对不会选3类组。我讨厌就是历史地理，1类组绝对不是我选择，不是吗？然后你在高2的时候决定了你一辈子，没有人意识到这个问题，所以它绝对不是一个2分法。我们想要看到的晚辈是一个大于2种的未来。那跟我刚刚说的一样，就是其实有蛮多的社会压力，其实存在于我刚刚自我介绍的时候我说，每一次的沟通、对话、交流，其实都是一次的教育。千万不要小看我们在平常讲话的时候每一个句子，尤其当你是长辈的时候，当你是人家的前辈的时候，因为每一句话都有可能造成某一个晚辈、某一个孩子的心理压力。那这些你们看起来可能觉得很小，可是这些就是堆叠起来，就是现在台湾目前的现状。那所以我们的计划其实很简单，我们希望我们过去其实跟博幼其实我们在做的
第一个计划其实叫做三峡客，我们用采访手段去把三峡很多的东西挖出来。三峡是一个小地方，过去大家看到三峡都只会看到什么杀人弃尸啦，什么哪个药头又在山里面被发现啦，杀人犯然后然后不然就金牛角啊，了不起就是老街和清水祖师庙，没有其他东西。可是一个地方10万人怎么可能只有这些消息？所以我们尝试用采访手段去做很多事情。那在职人这个计划上面，我们把采访当做一个鼓励的手段，就是今天如果你够年轻，你是18岁，你是20岁的人，但是你在那个技术领域已经有一点崭露头角的迹象的时候，你来告诉我，我去采访你。那当然一开始其实不是那么容易，一开始其实是我们去找出来的素材，尤其像是你看到手上的第一本，这里面很多的国手都是我们去找过来的素材。那当然在第1刊、第2刊、第3刊之后，开始就会有人毛遂自荐，就是我觉得我够好，或我觉得我朋友不错，你们可不可以来采访他？那这就是一个很好的社会循环，就是当孩子们觉得他被采访的时候是一种奖励，他身旁的人会被影响。其实跟刚刚陶老师讲有点雷同。其实怎么样的鼓励手段才能让他们继续往前走？这是我们一直在思考的事情。那另外一个重点是，我们在采访的对象的时候，除了业界里面的人之外，基本上以年轻人为主体。你们其实看刊物里面会很清楚，就是我们不希望再做一本《天下》或《商周》出来。你做一本，你看完，请问各位看完张忠谋的故事或郭台铭的故事，请问你们有什么想法？他告诉你说，成功要有热情，成功要很有毅力，成功要就是10年磨一剑。这个我来讲不是也可以吗？但是当你看到是一个比你年轻的人，甚至对晚辈来说，请问站在台上是一个50几岁、60几岁的老人，然后跟你讲说，你的成功要有信心哦，要对自己有热情哦，那这样的形式，请问你们在国中的时候、高中的时候，你们会听吗？听不懂。对，就是你没有感觉嘛。可是当今天这个人是跟你年纪一样的时候，你发现有一个人可以站在台上跟你讲说他自己有多专业的时候，请问你们有什么想法？真的还假的？我是不是也可以？对，那基本上这是我们挖出来的数据啦。其实某方面来说，不是说政府真的错，只是有些时候在教育其实跟经济就是整个国家的经济很像，它必须有一些计划性。那台湾的就是整个教育崩溃年份，其实应该是在就是80年到90年这个阶段，就是1990到2000年之间。那这个时期刚好是我成长的时期。我在学的时候，我就看到就是大家拼命往高中挤，但这个现象一直到现在10年过去了，20年过去了，一点都没有被解决。大家还是觉得就是我就是要进高中，我就要念书，可是大家根本搞错方向。大学是要拿来做研究用的，它跟职业完全没有太大的关系。基本上大学毕业，反正我就是要往教授那个方向走，往研究路线走，研究的方向走。那所以这样的转捩点，让后来的我们变成现在，我进大学的时候，升学比例进大学入学比率90%几，再继续往上，跟现在破了100%。那又怎么样？又如何？每个人一张文凭，那又怎么样？那所以就是包括这些科系，再下一张。包括这些科系，其实你们刚刚所看到的，就是我们所过去有涉猎过的东西。那这张图想要，因为其实我的简报准备的比较多，那我想要跟各位讲几个重点，就是当我看到这张图，其实有人知道它拿来干嘛的吗？这张图其实很经典。立刻在，这么厉害。对，好 ，anyway， 它是台湾在日治时期由日本人跟台湾人共同绘制的鳗鱼分类图，看得出来差异吗？看不出来对吧？这就是当初台湾在养鳗鱼的时候的职业精神，就是一般人是不知道他们的专业在哪里的，但是他们可以把这些种类分得这么细，只是一张手绘图，
这些细节就是目前我们观察到，我们现在手上有采访过的孩子跟一般孩子的差距，他们的细心程度跟专心程度是超乎常人。那当这些例子可以被拿出来的时候，当这些孩子在他高职的时候，念职业学校，甚至职业学校之前的时候，就能接触到这些专业的时候，是不是他在未来可以有一个更好的出路，甚至去鼓励身边的自己，甚至是自己的家长？那其实就是现在时间已经到了，就是其实我想要跟各位就是最后分享一件事情是，千万不能忘记，就是我们自己在生活中有各种不同的身份、地位、角色，会影响到身旁每一个人。我们的社会需要的是更多信心，我们社会需要的更多鼓励。那当然，我们看到媒体所谓谩骂等等等，我觉得就是各位应该可以忽视之。那但是在我们自己的过程，我们自己的成长过程当中，我们不断的会影响身边的每一个人。那尤其包括像各位，有蛮多就是真正在经历自己计划的人，你们都是具有社会影响力的人。那这个社会影响力可以拿来干嘛？这件事情值得大家好好思考。那对我自己，就是自己的专业是什么？其实我也一直透过我在做职人这个计划，不断去找寻。那也希望就是大家可以往一个就是能够有找到自己热情、找到自己专业的这条路上走，探索自己其实是痛苦的，说实话，因为没有人可以教你。那只是这一件事情把它做好，才有办法把生命中的其他很多事情越做越好。对，那帮我转到最后一页。再往上。对，那这是我们一直以来都会在当场跟大家说的，就是用聆听去滋养年轻人梦想与希望。那这个社会，我们不缺太多的教训，我告诉你你应该要怎么想。我们缺的是听听你身旁的人怎么讲，听听他们的声音，然后用心去体会。对，包括自己的家人、自己的另外一半，包括你身旁你有可能会影响到的人。谢谢大家。